国庆日前最后一场新城空洞全兵力预演，但 CH-4馆吊挂史上最大国旗却只看到一面通过府前上空。对比之前2架直升机一前一后的护旗机队，这回只剩1架。原来其中1架 CH-4馆在起飞后发现出状况。 回到几分钟前的松山机场，2架 CH-4馆直升机依序吊挂国旗起飞，但第1架却在起飞5分钟后发现旋翼异音，赶紧返场降落。安全第一，其他都可以来把问题做一个解决。前旋翼区异音，飞行员立即回报空中管制组。 当天一定是2架国旗飞机会经过这个典礼台，这个不会变。直升机紧急返场，人机均安，国旗机队也改采半兵力实行。航特部表示正在了解异常原因，而国庆倒数3军乐仪队也紧锣密鼓排练。 这些步伐搭配利落枪法，炮击场转枪一气呵成。3军乐仪队国庆表演暖身，今年特别还把原住民经典拍手歌改成拍枪来呈现。整齐的拍枪声，向这片土地上辛勤耕耘的国人喝彩。 每个节拍精准到位，更接地气，搭配流行歌操枪，不止乐仪队精彩，总统府前更带来35场盛大光雕秀。 100年追求世界台湾为主题，4号晚间试灯已经震撼民众，5号开始一路到10号，每晚7点开始到9点半，半小时1场光雕秀，耀上总统府建筑，一路闪耀到国庆日，让民众走上凯道，看见不一样的总统府。记者年佑成林信县李一璇台北报道。